大家来看看我家猫是不是快成精了？会用屁屁吐泡泡，打呼噜时还有鼻涕泡。突然，我又发现了个新技能。非常不好，是做个猫好啦。千万不要挑战小猫咪的底线。今天午觉时，尼莫替我接待了客人。都来了，还带什么礼物啊？为你喝。你家小猫咪也这么会照顾人吗？看我咳嗽，帮我打开空调；怕我太热，帮我掀开被子；看我还没凉透，再加把风。神经病啊！就像冬天两个不暖和的人靠在一起就暖和啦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？前几天朋友介绍了个对象，于是我打算让尼莫提前表现一下。我给你拿个好吃的。Nice。你见过睡觉流口水的小猫咪吗？我操！你高头戏，你玩不起，你个小垃圾！你这几秒钟，小猫咪要用一生来治愈。我受不了了！今天一觉醒来，突然发现尼莫躺着，于是我打开监控，看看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你见过小猫咪滚成球吗？自从尼莫用头比全创立以后，我就好奇是关比较硬还是尼莫的头比较硬，于是我打算试试。来呀！准备出门吃个早餐，突然发现尼莫正躺在地上。事情是这样，昨晚在看电视时，有人敲门。原来是楼上的小姐，于是我打算让尼莫帮忙。今天尼莫又被教训了。事情是这样子的，小姐姐刷到这个视频，特意跑来找乔巴求证。蓝色，黄色，乔巴，你这么红色，红色，红色，红色。